家好，这里是火星的花园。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绣球小花苞有一点变黄是什么原因？是不是消苞了呢？今天就来带大家看一看绣球花苞的一个变化的过程。就像这两朵花一样，前两天有一个花友拿了个照片，就像这样子的问我，这个旁边有一些黄黄的这样子的小花苞是不是要消苞了？其实不是的，它就是要开始慢慢的变大，慢慢的开始开放了，它才会出现这样子一点点的黄色。这两朵呢，就是刚开始的时候，它会先在最外围有一些像这样子开始发黄的颜色，然后再慢慢的就像这样子越开越大，然后你会发现它再会像这样子花瓣外面这些就已经更明显的是黄绿色了，然后再就是像旁边的这样子的两朵，基本上就非常的明显了，要开的那种迹象，然后再接下来呢，它就会慢慢的是像这样子的一颗。外面的花瓣差不多已经打开了，但是一个黄绿的颜色，然后接下来呢，就会像这样子的一颗，慢慢的开始上颜色，有一点变粉，花瓣也变得越来越大，然后就是像这一颗，已经开始要完全的打开了，就是颜色还是有一点浅，晒不到光照的地方呢，颜色就是这种黄绿的，晒到光照的地方就已经完全的开始变粉了，最后呢就会。像这一朵一样，基本上整体都是一个粉色。不过这个也是刚刚没开几天，它中间还是有一些黄绿的花瓣。如果你要是发现它花苞是像这种的黄绿，那就不要去担心，它就完全是一个绣球开花变色的一个过程哈。还有一些绣球的花呢，会像这样子慢慢的一点点的变红，有的就像这样子外围的花瓣开始变红，这种就是红色的一个品种，像莱昂、鸡尾酒、康康舞这些。好了，那今天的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觉得这期视频有用，就点了关注、转发吧，拜拜。